各位朋友，各位伙伴，大家好，我是托克，区块链十四加一隔离谈，今天我们开始第21节。今天是清明节，早上我也和大家一样，对这次抗击新冠疫情而牺牲的烈士和逝去的同胞，默哀了三分钟，在这儿呢，再一次向他们表示深深的哀悼。今天是我们在北京居家隔离的第七天了。昨天我还算错了，以为是第五天，实际上是第六天。时间过得还是很快，这个隔离期一晃，就过了一半了。这次疫情呢，对全球的经济打击非常大。这个影响到底有多深，到底有多远，现在谁都说不好。但是呢，任何事情都是一样，有这样的一个大的危机，也同时一定会酝酿着大的机会。那我们唯有把握好这个机会，是吧？发掘出这样的机会，让这个世界更美好，让每一个生命呢，在未来都能生活得更有价值和意义，这个才是对我们这些付出了生命代价同胞的最好缅怀。那这一节我们继续聊比特币，主题是比特币的价值和市场需求。这个至少在我看来，弄清楚比特币是啥，比特币的价值怎么来的，比这个弄明白区块链好像更有现实意义。前面我们也讲过，是吧？这个比特币呢，它就是一串数字，本身是没有价值的。但是如果你市场有需求，社会有需求，那么这个需求就会创造价值。这就引出来的一个咱们今天非常重要的话题。什么话题？财富的价值并不是由劳动创造的，而是由需求创造的。这个话题它是一个经济学上已经争了很久的话题了。我们不去争论这些东西，我们来看一些事实。你比方说，大家都知道，现在中国有一个李子柒现象，是吧？他在农村里边做农活，然后呢，创造出来的财富呢，可能是当地农民几十个、几百个人所赶不上的。那他花在这个农活上、做农活上的时间呢，可能远远不如当地的农民。那他为什么能够创造出比他们的价值更大的呢？甚至是几十个、几百个农民都赶不上他呢？因为他们创造的商品满足的市场需求不同。你看，当地农民他创造的是物质财富，我的农产品我的农产品加工满足的是人们的物质需求。而李子柒呢，同样花这个时间，同样做农活，他拍出来的视频满足的是人们的精神需求。你看看，就这个需求的不同，花同样多的时间，创造的价值完全不一样的。所以你说，时间劳动、时间劳动量创造财富，至少在这儿说不过去。这个道理是极为重要的，明白了这个道理，其实也就明白了这个世界上财富的真相。那我们今天在这儿说，比特币也好，区块链也好，八宝树也好，甚至包括我现在讲的这个区块链十四加一隔离谈，其实都是在围绕这一个话题展开的，就是这个世界上的财富真相是什么。我开始说，现在的区块链都是假区块链，有些人可能还同意，为啥呢？因为区块链刚刚出来嘛，很多人可能还看不明白。那我今天要说，你们今天认识的财富、理解的财富，都是一个假富，都是一个财富假象，很多人就不一定同意了吧？我
当然知道现在财富是什么呀？哼，是这样吗？未必啊。如果你真是认识到了这一点，能够看明白财富的真相，你赚钱一定不会这么辛苦。你很可能就像我啊，30、40年前一样，用几张纸，哎，就能创个万元户出来，做几场培训就能干出10万的元的这个产值出来。今天呢，其实有很多人也是这样在轻轻松松挣钱，只是他自己还不明白而已。啊，我们继续说比特币吧。这个中本聪认为呢，随着这个市场经济的发展，随着这个现代货币体制的发展，全球的经济危机一定会愈演愈烈。而经济危机愈演愈烈的根源就在于现代的货币发行机制出了问题，人们对货币的信任会越来越差。当差到呢，人民已经不相信市场上的货币，而又找不到替代方案时，发现比特币是一个比它其他的方案都更好的替代品时，那么这个市场是不是对比特币就有需求了？有需求，价值就产生了。需求越大，价值就越高。比特币价值怎么来的？为什么会有价值？其实说简单点，就这么几句话。但是这个解释，全世界独此一家，别无分店。你看那么多说的，讲来讲去，没有一个能讲到这个根本的点子上。你看像委内瑞拉他的这个法币，比方说这个玻利瓦尔，信用丧失了之后，很多人就开始涌到这个比特币市场来你就不说，这一年多都是这样。这次疫情期间，2月份它的这个交易量，不是这个委内瑞拉的还是四十九吧，490多个比特币，到了3月份又增长到了540多个比特币了。所以呢，当法币的信用丧失的时候，人们已经开始往这个比特币这方面在进行投资了。当然，这个市场的需求它现在是没有完全确立的，因为真正相信比特币、坚信这个比特币未来有这个市场需求的人还太少，尤其是现在各国政府也好、央行也好、金融机构也好，他们的态度对比特币基本都是抵触的。你除了像日本欧盟的德国呀。这少数几个国家他对比特币比较友好以外，其他国家现在都至少是排斥态度。可问题在于，不管你现在是抵制它也好，排斥它也好，你没办法去阻止人们私下交易比特币，点对点交易比特币，从我的钱包里打到你的钱包里，谁也阻挡不了。这也就是今天整个全球的利益集团来针对一个小小的比特币，但是你就是打压不了它，你就是不能扼杀得了它。它的根本原因就在这儿，因为这是一个区块链的，区块链的在区块链供链上打造的这样一个比特币是全球范围。它不是像我们的，比方说我们的这个什么互联网我还能够给你把网断掉，是吧？那我已经说过，它区块链是一个账本，我只要我的这个电脑上面，我把这个账本存下来了，只要现在全球电不断掉，我这个电脑还开着，我就能够让比特币在全世界范围内交流。这个去中心化的区块链分布式账本体系，现在全球任何国家、任何机构、任何财团，说实在话，对它都没有找到根本性的办法来制约它。那当然了，现在比特币它自己也有很多问题，但是，尽管比特币不完美，它已经给我们这个世界呀，
创造出了一种增量新财富的概念啊，由此给我们这个世界带来了无限的想象力。那下一节呢，我们就来聊聊这个增量新财富概念啊，谢谢大家。